晴空万里，海边等你，大海退潮了，带上我的无敌小钳子，出发赶海喽！我去，看看这里，搁浅了一个大螃蟹，哦，是个蟹妈妈，咱把它放了啊，一会儿发现这派大星啊，还挺大的，收了啊，做成标本送给点红心的小可爱们。这里有好多小海螺，看看这壳还挺漂亮的，喜欢的打个六六六。哇哦，看到没？小螃蟹在吃蛤蜊的肉啊，吃得津津有味的。这里啊，又发现一个文蛤，收了它，啊，洗洗带回家。好大一个毛憨子呀，露了个大嘴巴，这晒晕了晒开口了吧？橙黄色的肉呀，这是哪个小伙伴忘记带走了吧？我去，好大的一只龙虾，太吓人了！沙滩上啊，发现了三只六角恐龙啊，挺可爱的，喜欢的小伙伴打个六六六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